TWICE 彩英表示，2013年开始销售的 iPhone 5C 仍在继续使用。TWICE 彩英于8月19日出演 YouTube 频道 Air Korea， 介绍了平时爱用的各种单品。在介绍 Apple 公司的耳机 AirPod Max 和自己喜欢的化妆品时，彩英将9年前发售的智能手机 iPhone 5C 作为爱用品进行了介绍。在 iPhone 14即将上市的传闻中，为什么9年前的 iPhone 5C 至今仍在使用呢？其中有某种让人信服的理由。彩英之所以随身携带 iPhone 5C， 是为了当作相机使用。彩英说，用这个相机拍的话，会给人一种非常可爱、温暖的质感，所以随身带着拍照，会拍出古典风格的照片。表示 iPhone 5C 相机的画质非常受欢迎。彩英接着说，因为可以隔空投送，所以非常方便，并透露说，利用可以在附近的对方的 iPhone 终端上瞬间收发图像等的隔空投送功能，与周围的人共享照片。作为艺术派而闻名的彩英，对画质的执着以及最大限度的发挥 Apple 产品的特权的他的 iPhone 的使用方法，得到了粉丝们的赞叹。目前彩英日常使用的手机是 iPhone 13，对此你怎么看？欢迎讨论。